大家好，我是贵州文旅推荐官吴晓东。我的家乡我推荐，我在台江为贵州点赞。这里是中国春 BA 圣地，亦是百节之乡，春 BA 赛事春味十足，火爆全网，现场上万人座无虚席，气氛热烈，成为乡村文化振兴最美画卷之一，被誉为观察中国式现代化的一个窗口。诗动古镇，反牌苗寨，弘扬苗寨，长滩苗寨，中国绿色村庄登陆村等，在这些古朴的村落和古镇里，聚集着苗、侗、古家、布依等15个少数民族，其中苗族人口占98%以上，有天下苗族地县之称。百节之乡的台江，可谓大节369，小节天天有。这里有东方最古老的情人节苗族姊妹节，金钱火爆的元宵节苗族舞龙须花习俗，以及吉木龙舟节、五脏节、苗年节等诸多民族节日。筑梦苗乡，燃情台江，台江期待您的到来。